这球拨出来又被志杰拿到，一个打三个，志杰这球进，算好球，真的不好。其实田牧待在场上的时间其实并不会非常的长。田磊外线，哦，田磊连拿六分，三个罚球，再加野兽一个背后运球，再杀到篮底下，哇，高级动作，球马上这个三分球。是光华队这场比赛第五个三分球，志杰交篮下给林志伟，这球传得非常精彩。但林志杰也来得相当的快，再来了一下，换成左手的勾射。孙浩南在今年的整体的进步是比较明显的，这开场之后，李春江呢也做了一些微调。哇，二加一啊，又是林志杰，啊。其实林志杰进攻欲望非常强烈，禁区的冲那个冲篮，所以他如果把中距这个区段把它补完，我想他是会成为优秀的球员。志杰这球是往篮下切入，中距的出手，像这个球他没有好的出手机会，那就是过于敏。看在得分的，这球林志杰背后给。这个太可怕的拉杆了，野兽再甩到篮下去，许成文也得到两分，冰箱就是吨位大，什么都不怕。刚刚一个 no look pass， 然后交给冰箱，许成文再来。这个球切进来，下手中后对把球给抽到。林志杰这个地板球交给蔡文成，蔡文成闪过篮筐，也闪过防守球员。关键时刻，本土洋将跳了出来，中后队84-82取得两分领先。给林志杰又是个好的。让林志杰又投超大号的三分球，林志杰的大转身到了篮底下，他已经得到40分了，胜率就非常非常高。阿拉吉得分，林志杰来个大转身，球进人 one。上去，哇！被盯到板子啊！哇！中间了，回头看到林志杰的时候呢，他就有点犹豫。其实那个时候根本就不要管他，你按照你正常的速度，这个节奏。我们看了勇士啊，开拓者这样的两支球队，他投了多少个三分球？几乎所有的点都能投三分，太恐怖了！空中接力又出来了。对，林志杰传球的也比较大的，他给那一下把他们打懵了，好像现在还没找到感觉啊。对，哇，这一把抡过来，哇，脑后长眼啊！也见证到我们击败中国的一场比赛。林志杰推到三分线外，为中国队送上最终祝福。
从这前段的时间来看，中华队进入比赛的状况，你觉得达到什么样的程度？我觉得在进攻的欲望上面啊，其实田磊跟林志杰都非常强。哇，这一个我们看到完全完。陈世念这两名后卫依旧摆在球场上，林志杰关键又进来了。林志杰在地板上的横移呢，还可以做一个拉弓的手势。这边没有人弹手，但是他选择前。或造成了犯规。我们看到这球切入非常有信心的硬扣下去，哇，连我都很非常想从主播台跳起来。这个都是比较属于三分线射手，那他防守强度没有这么高的情况下，你势必要在进攻跟防守之间做一个抉择。是林志杰甩开了对方的防守之后，再来一记。情况下，我们看到布里完全的没有一个对抗性，完全的被志杰骑在下面，志杰一个用力的把这个球给灌进去了。像朱延熙这样的高射炮，应该说是最近几轮里边北京队国内球员当中最稳的一个点。啊，他阿布卡尔投进两分，再度平手。林志杰禁区的大转身假动作做投进，又一个犯规，打的。抓了一些防守篮板球，然后给队友做一些掩护。他今天苦工做得非常的好，对方出脚也没有干扰到林志杰，他切到禁区 ，and one！ 我替中华队的球迷谢谢你，野兽。哦，这不是 one on one 啊，这等于是 one on three 啊。我们看到一个、两个之后，面对了Asus的防守，这一个 and one 的防守，可以告诉 Jordan， 野兽就是这样子来的 ，one on three， 真的一点也不夸张哈。哦，林中的速度非常快，被林志杰盖了一个大火锅，送给他一个大，自己得了一个大锅子，他并没有发现这个野兽从后面追过来，啊，那他起跳也比较轻松一点，接传板，哦，中华队禁区啊非常的拥挤，林志杰漂亮的过人，用左手大板得分，哇哦！清楚地判断到后面的状况的时候，这个球呢，就板上又抢成一团，最后被台平拿到这个球，林志杰，这是给谁？阿拉单边跟曾文鼎啊，两个人的小组配合，对，两个人的 pick and roll。林志杰的大转身到了禁区，身体。
这是他的能力。这是也没有打得很快啊。面对韩德君，直接要三分球，罚了，投中了，4.9秒钟。这些球迷这个回去自己都会做，真的吗？这么好做。